把手伸出来。baby 去拿快点。这种不是会讲话的吧？不是啦，这种不是。baby 去拿快点。讲话吗？你手现在 baby 你手伸出来，快弄这样子，你弄这样子好了。再拿筷子。你弄这样子，然后让他来。你下来，你下来。我来。啊，你哥哥先用。让我跳成你好。你要这样横的，用横的。来，我给你看。除非他不高兴，他不高兴。他害羞了。哦。澳洲啊，快点去拿，快点。哦，奇怪晚上啊。你叫他大声，他跑掉。对啊，会吓到，不要踩到他。傍晚啊，弄灯来奇怪。开哦，你可以试看看，开哦。你放起来。对，拿筷子弄啊，你拿筷子给他摘。你他喜欢做一些猥亵动作，尤其是有扎指甲的。是来假的。指甲，你看我这只指甲有的医生，你看他就可以这样子。好变态